内娱最狠的逆袭从来不是让所有人道歉，而是让观众愿意重新打分。田曦薇跳出甜妹框架演屠户扛猪，向佐亲口接住了扶不起的阿斗这个称号。蔡徐坤顶着被玩了多年的网络梗，用舞台实力直面所有人的审视。王楚然转头一个红衣回眸，直接被夸成天选王昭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八姐，今天就和大家一起盘点内娱那些让观众重新打分的口碑逆转局。先说田曦薇，以前大家一提她就是亲亲日常里的甜妹天花板，笑起来眼睛弯弯，确实俘获不少观众。但说实话，甜妹赛道在内娱最容易过时，随着热度暴涨，争议也跟着来了。不少人质疑她野心过重，急于转型，还有人嘲讽她是资源咖，根本扛不起大制作。面对各种声音，她没有过多辩解，只用一部又一部作品撕掉固有标签。后来她初中校刊里的文字被网友翻出，文字里远超同龄人的细腻与共情力，很多人这才意识到甜妹外表之下藏着丰富内敛的内核，而荧幕上的突破更加直观。在逐狱里，她扛猪肉握杀猪刀，不再是古偶女主轻飘飘的美感表演，转头又在低智商犯罪穿上警服，挑战截然不同的飒爽女警。田曦薇靠着一股韧劲儿与真实感，硬生生把外界贴给她的甜妹、野心大这些标签全都踩成向上攀登的台阶。但接下来这位主打一个只要我先躺平你们就卷不到我，说说向佐。谁能想到啊，以前一提他，弹幕全是资源咖，扶不起的阿斗，靠着家里背景混个脸熟得了。想当年他爸向华强砸了5个亿，集结李连杰、古天乐一众顶流给他铺路，结果封神传奇票房惨败，结果这次上言外之意，伊利静一上来就贴脸开大，扶不起的阿斗，我觉得这句话是最介意的。换别人早黑脸叫停了，结果向佐直接笑着接招。当然，谁不介意？哪个阿斗不介意？你花5个亿都扶不起向佐。好家伙，他自己先把阿斗这个梗接住了。更难得的是，访谈里他不只和原生家庭和解，还主动谈起郭碧婷，直言清楚他承受的压力，由衷觉得郭碧婷很伟大。被问到尝试女装造型时，他也大大方方做出解释。聊到父母时，他也能换位思考。我很能理解他们的心情，因为他们自己没有一个正儿八经的父母，他们没有被爱过，所以他俩都没有正儿八经的父母，他们能这样爱我已经很好了。这步操作下来，评论区第一次不全是在玩梗，而是有人开始认真讨论。向佐可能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迟钝，他只是一直不太会表达。说白了，向佐这波风评松动，赢就赢在他终于放下了那个豪门太子爷的架子，把真诚当成了必杀技。但要说内娱被贴标签贴得最死，被全网玩梗玩得最狠的，还得是下面这位。再看看蔡徐坤，唱跳 rap 篮球这个梗被玩了多少年？有些人可能没完整听过他3首歌，那段自我介绍却能倒背如流。鬼畜视频全网播放量破1000亿，表情包人手一个。当全世界都觉得网暴很可怕的时候，我相信没有人能够在这么密集的网暴下还能够 hold 住自己的情绪。结果宗主不吃压力，你想怎么发就怎么发吧，好不好？反正这随便吧，随便吧。我是蔡徐坤，我同意。以个人练习生身份硬生生突围，断层 C 位出道，后来和经纪公司陷入解约拉锯，对方提出高达3.2亿的违约金索赔。低谷漫长的那几年，质疑声层层叠加，不少人等着看他就此沉寂，他没有停下创作，蒙着眼诉说舆论重压，远赴海外潜心沉淀。Deadman 全是浴火重生，他始终依靠音乐搭建抵御流言的铠甲。后续澳门演唱会将近2小时全开麦，高强度唱跳，专业表现收获乐评人认可，大量路人看完直拍，纷纷改观。这份口碑回暖从来不靠粉丝控评，是长年累月打磨舞台换来的结果。男艺人靠舞台硬实力翻盘，那女艺人呢？有位小花直接选择了闭麦，用作品给自己打了一场漂亮的翻身仗。王楚然这波操作称得上教科书级别的口碑回声。想当初《我的人间烟火》播出之后，许沁这个角色引发巨大争议，影视片段被不断截取传播，路人缘直接跌到谷底。面对铺天盖地的讨论，他选择闭麦，沉下心扎根剧组。
柳州记的柳绵堂先让观众重新看见他浑然天成的古装气质。等到成何体统，他挑战于婉音，表面是艳压六宫的妖妃，内核却是一心保命的现代社畜，强烈的角色反差瞬间抓住观众眼球。后来又迎来春晚红衣回眸的名场面，曾经被拿来当做负面表情包的那张脸，终于遇上真正适配他的镜头。但要说内娱被骂得最惨，翻身翻得最狠的，还得是下面这位演了26部配角，被骂了8年，最后居然靠笨翻盘了孟子义。以前大家一提他就是内娱作精天花板，综艺1年级里被指情商低，演《陈情令》被骂加戏怪，一度9个月无戏可攀，连呼吸都是错的。那时候全网都在喊滚出娱乐圈，谁能想到这姑娘硬是扛下来了。转机出现在50公里桃花坞，大家突然发现这哪是作精啊，这分明是钝感力满级的活人。欧巴，管他是真是假，请你尽情摇摆，忘记中意的他，你还最没人嘎，你知道吗？别人都在立高情商假人设，他倒好，心直口快，耳根子软，有点小心思全写在脸上。梦姐这人其实挺有意思的，老想跟你耍点小心眼，但是吧，老让你看出来。这种笨拙的真实感反而成了内娱最稀缺的资源。但光靠综艺洗白可不够，演员终究要靠作品说话。从江夜的叶红鱼到说英雄的雷纯，他默默演了26部配角，一步步磨演技。直到九重子播出，他饰演的窦昭从闺阁少女到权谋家，眼神戏层次分明，哭戏极具感染力，直接让全网黑转粉。大家这才意识到，以前那个被骂得体无完肤的孟子义，其实一直在默默沉淀。孟子义这波逆袭靠的不是洗白人设，而是用26部配角剧的积累换来了九重子的一招爆发。说白了，在精于算计的娱乐圈，他这种不装的活人感反而成了最高级的必杀技。但要说从顶流争议到实力派提名，跨度最大沉淀最久的还得看肖战。陈情令爆了以后，他身上的流量涨得太快，争议也跟着一起放大。他没有站出来反复辩解，不制造话题，不卖惨博同情，坚定选择沉下心修炼演技。这几年他不仅去演了话剧《如梦之梦》，在舞台上磨了上千句台词，还在电影《德贤锦志》里为角色减重练南京方言，直到《藏海传》成为他的重要转折点。在郑晓龙导演的指导下，他彻底摆脱偶像光环，不仅收视登顶，更凭此获得了第31届白玉兰奖最佳男主角提名。这波从争议顶流到实力派的蜕变，靠的不是一部剧的运气，而是这些年日复一日的沉淀和打磨。你觉得内娱还有谁也是靠实力逆风翻盘的？评论区告诉我，咱们一起盘一盘。